一幅幅由黑色线条构成的画作，有排档，有财神，是本地艺术家 Mickey Ho 以深水埗社区为灵感创作而成。而这个地摊小世界系列有大约20件黏土作品，是参照区内地摊。展览是由本地艺术家白相传有份创办的 Hush Lab， 并且由本地艺术家 Mickey Ho 负责创作。核心主题是社区和 SEN， 藉着作品和公众体验活动加深大众对社区和多元化生活的了解。我们不是去做个展览出来，而我们是设计了一些方法给来参与的人发挥出来，将来参与看的观众基本上他是创作者。於是來到展覽的時候，你看到其實人人都有份參與將自己的創作來去釋放出來。展覽亦都同時是賽馬會藝術有 Sense 計劃的項目之一，希望等 SEN 兒童按照他們的能力和喜好參與藝術創作和表達自己。他初來進去的時候，他說都真的挺大難度的，他就算坐下來都是一個難度。那社工就跟我們說，喂，其實他們是不需要你要去坐下來學習，因為他們是跑著來學習的。這個想法就立刻令到我們的整個腦好像改變了想這個方式。我自己其實在他們身上學習到是比較大膽一點，同埋係好直接嘅，即係佢哋唔會去思考話做出嚟嘅嘢靚唔靚、好唔好或者啱唔啱你嘅要求。咁本身可能 SEN 小朋友喺學校即係課堂上咁樣去表現咧，有時即係以前就會覺得佢哋係咪唔聽話定曳啊咁樣咯。但係我哋點解會揾佢哋，都係知道即係呢個係佢本身嘅一啲特性啦。但如果係用啱嘅方向咧，譬如係用藝術去同佢哋去做交流嘅時候，同埋俾佢用藝術去表達自己嘅時候咧，佢哋就可以將呢啲力量放出嚟啦。展覽由今個月2號到8月30號，一連兩個月，在深水埗平民藝廊展出，費用全免。